今天穿这衣服太热了，啊，这个衣服有没有想过这衣服老弟？不好给它拽上。暑いな。これ何これ？暖かいやんこれ。何知ってる？知ってる。それはヒートテックみたいなもんだ。そうそう、当然这ユ衣服。ニクロか？ユニクロじゃないですよ。でも日本のものよ。大阪で作ったやつじゃん。そうそうそう。何知ってる？知ってるよ。おいし嘘。今の反応は。そうなんだね。うん、違いますよ。それ大丈夫全然。本当か？本当見て。あ、いやいや。買った？それともらった？それ大丈夫よ。見て。買ってないんだって。我说没事儿，烂不了。然后吓死我了。出ないの？好热。なんか買った？買ったよ。嗯，那卖么？穿好几年了这衣服。あ、買ったっていうことよ。玻尿酸的一个内衣，请问やだよ。何が？比正常保暖内衣热3到4度。食べれない僕は。穿具灵感，跟没有穿一样。为啥？冬天的话，你穿个保暖内衣，再穿个毛衣，厚不厚？人变形了哈。你这就是让你那什么的，就让你好看的。热。言葉が間違ってる。玻尿酸，等于说24小时给你皮肤就补水，还保暖，要不要？现在？这我最早卖的时候是59块钱，59块9好像一。お肉と叨一看，哎咋了？自分がめっちゃ出てるじゃん。我发现你是一会儿不打你，徐阳，你就咋了？你说吧。哪里说吧？啥原因？本当にこいつ文句ばっかり言うな。哎呀！しっかりしろ。看没有？我跟你说过校长怎么说的？跟你说啊，每次就因为你一个人。咋呢？出来了？他想打你是不是？说你还听不见是不是？你一点不怕他是不是？你一点不怕你爸是不是？你非要让搂你，你是不是？我问你。你看没有？我发现什么都不怕，你爸不怕你，我也不怕是不是？你非要到你头上搂你是不是？打你我不管啊！如果红中你打他的故意打了打吧，我实在受不了，我也受不了他，真的我也得走。在爷待着吧。你为什么这样呢？徐大佬。嗨。他说你的时候，他在烦你的时候，你就立马改正。你还是半死不活的吃。他不打你打谁？每一次因为你，朱莲把我一块连上去了，我倒霉死了，真的。妈，你直接把我带上去了。唉，真的要命。他咋不急呢？亲们，你说他不急乎着？我是穿着豆沙色，穿豆沙色这个衣服啊，亲们。你试穿，你回家试穿，有小显显，有7.5，真的是好用，不好穿不用介绍。卖多少年这衣服？怎么置顶？他就零亲肤的哈。看没有？你拿钢丝球划都划不烂，这我好多年前的衣服了哈。比正常的保暖内衣哈暖和哈，比正常的保暖内衣暖和3到4度。哎呦呦！有小显有7.5斤吗？不喜欢就退了可以了，啥不用担心。麺あげて紹介しようちゃん。野菜はいいから麺だけ。お箸で。いらないもん？哪有面呢？面哪有？你要吃面的话，你重新下一包，是不是？いいよ。これ食べたからは面はもう一回は入れる。もう一回入れて今。これは？いい、それはそれでいい。なあ、麺欲しいやろ？我穿翔ちゃんあげてくれ。我穿豆沙色哈，我穿豆沙色。我知ってるから。哎，这个播放，把你带过来播放了。大丈夫大丈夫。入れてでしょそれ。それ完了，嗨，不够吃。天呐，看我们家饭量，兄弟们，你光说一锅，再下点面哈。
别急哈，再下点儿。哎呀，下可快了。이치你多少过去？이치你？どれぐらいですか？1でいいね。1でしょ？别吃多了啊，多面。再下面去吧，我家分量大得很，这个面挺好吃。我放了可以了。来，这个衣服今天试一下，亲们，这个衣服我穿的是豆沙色哈。你看我这里衣服，我这里边穿个衣服啊，要不然的话怕漏。看领子，看没有？一秒回弹，1秒回弹，看没有？你看，不管多胖，哎，看没有？你拿钢丝球划，不带起球的，兄弟。这个是好几年的衣服了，最早卖的时候50几块有一件啊，现在这不知道算玻尿酸的一个保暖内衣，它比正常保暖内衣看着薄哈，透亮。它比正常保暖内衣亲呢还暖和3到4度，而且这保暖内衣亲说哈，就是你穿上去以后哈，有没有？它很显身材，啊，很显身材，不臃肿，一点不臃肿哈。所以说把人家那种带毛那种保暖内衣扔了，用这个试试。再铺啊，好熟了，可以了。卡码拍大，有点紧身了嘛，卡码拍大啊。你买吧，你买一套是，你先买一件也行，买一套行，买一套更划算，一套是49块9。这你自己感觉哈，但真的好，试穿回家啊，兄弟们，回家自己试穿啊，好穿你再买，不好穿你要不干啥？我说实话哈，试穿勒不勒，没有紧压感。而且这个叫玻尿酸的保暖内衣，玻尿酸的话，就是说哈，你等于24小时贴到你肌肤上了，是不是？给你去补，给你让你皮肤哈不干。有的衣服那个穿那个保暖内衣内裤，冬天一干，一扒那个衣服上全是白皮，白那个皮知不知道现在？它这个它不会有，很透嘛，肌肤很透吧？那你要是穿那里边肯定，我这边穿衣服挺透的吧？透明的没有？单保暖。我穿的是小码，透吗？它都会透吧？这本来就是它本来就是亲肤，跟没有穿一样，你看跟没有穿一模一样。但看我吃饭吃的透，热啊，真热！我平常没有这样出过汗的，热，真的热，不骗人，骗人干嘛？它比正常衣服不冷啊，卡码拍大。它比正常衣服暖和，它这个保暖内衣发热，是会发热自己，而且玻尿酸的真的，今年去年都火好几年了，最刚开始火的时候，没有说刚开始火的时候，质量可好了，别拉了，这不能拉烂，不可能，拉多少年了这个衣服，大家都可以再2个人跳进去都没事。看着1秒回弹，你随着拽，肚子大，你有这么大肚子啊？你有这么大肚子？你有这么大肚子，亲们，你有这么大？你看见你看见模特上穿的不是一样吗？一拽成这样了，亲，你还不行，有肚子随便穿。等我把面给放进去。嗨，面来了。わー、それ見たな。对。シュダラこれ綺麗ね。何？前買ったやつ、これ緑。そうよ。ああ、いいね。新しいね。よかったね、ごめんやってくれたよ。我要怕拽烂，我都不可能。这个暖和，这个你没有穿过的人不知道，你就觉得哈，对这美肤仪，对，过去叫面膜美肤仪，对，你咋知道啊？最早的时候就是它。お菓子食べたいの？お菓子食べたらいいよ。ちょっとパパ食べたい。そうお菓子だけ入れてあげて。お菓子食べていいよその後。いい？
哦，不行，是肉。これ見て、もう眠いからさ。我今天怎么这么热？我那的 Q 很好脆，めちゃくちゃ熱いよ。真的，今天不知道为そうか什么。ちょっと入れてあげても你要再这样的话麺，だけでいいから麺だけで。你再这样的话，学长，我跟你说哈，困。翔ちゃんもう食べたら早く。才几点呢？お都菓子食べて寝る。才7点半了。いい？うん。そんだけでいい、そんだけでいい。多すぎる多すぎる。俺だと俺がなくなる。酒那得我的你买的用，可都不够吃，你不够吃不再说，还下。